嘿，我关门喽，你快点走，我又不是你主人，你跟着我干啥子？走走走，嘿，我预约到了哦，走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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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走走走走，走去找你主人。糊涂，找什么主人？主人这不在车上坐着呢吗？那大宾利我不把握住，还找啥主人找主人？别说我没主人了，真有主人，现在他也是我仇人。谁不让我上宾利，我跟谁急。这车皮子这车漆，以后还坐啥滴滴呀？能坐飞机了，我真是笑了。金饭碗砸头上了，今天我不夹都得夹了。那老鼠要想喝猫奶，自己的命运我肯定得自己改呀。这车好，就这个爹了。